55岁时拥有24万基本存款，你的公积金户头有这么多钱吗？2024年50岁以上，且拥有足够储蓄的公积金局会员，到底有多少呢？根据公积金局数据，截至2024年2月，只有227000名雇员到了55岁时，第一户头拥有至少24万令吉基本储蓄，而2023年总会员人数为1610万人。目前，50至54岁的会员占会员总数的41%，即551000人。根据公积金局拟定的 EPF 基本存款额准绳，会员退休时的公积金存款最低水平应达到24万令吉，好让会员在55岁时能每月动用1000令吉的资金以应付生活费。公积金局向来十分鼓励会员或是雇主双方成交比法定缴纳率更高水平的存款，以更快地实现更高的基本存款额，保障更加的退休生活。目前有60万4000名会员自愿缴纳已增加储蓄，2023年录得的缴纳总额约84亿2000万令吉。让我们来看看，根据年龄而定的 EPF 基本存款额，你的公积金够钱养老吗？